来，欢迎167号。好，是位帅哥，来自我介绍一下。主持人、评审老师、各位在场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167号的邢国华，今天要唱这一首《用余生去爱》，谢谢。用多少时间一直等待一段恋爱，却又剩下来的相处时光让两个人互相伤害，不断的表白，不断的分开，推倒再重来，你有多难爱，还好终于碰到你，还有什么不明白，想错过一辈子我才学会了爱，余下来的日子就用来与你相爱。好，谢谢。